前面这个车好像坏了呀。师傅您好，您的车坏了，能不能靠边停一下，让我的车先过去啊？美女，不好意思，我这个车已经不能挂档了，你最好换一条道。行吧，那我掉个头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这个车有绞盘机，你可以用你的那个绞盘机把我的车拖出去，你就可以过去了呀。要不我帮你检查一下吧，我是修车的，说不定几分钟就给你修好了。你是修车的？开玩笑的吧你？你看我衣服这么脏，我真的是修车的。那你快点给我看看吧，我这车挂档有问题。你这个是突然坏的吗？不是，是之前有点紧，我今天挂档的时候用力有点大，好像是什么东西断了。我到下面去检查一下，可能是下面出问题了，我给你看一下。师傅，你挂一下档。好的，挂了没反应。挂档线有2根，上面一根会伸缩，下面一根不会，说明下面一根中间断掉了。档位杆往左边搬到底。搬到底了。